这个房子呢是49年就开始有的，它这个从头到尾呢大概是9个平方，我这上面好多书，上千本书。这玩意儿里面也是属于我的空间。兄弟们，接下来我们到老肖这个房间里啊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老肖，你这边还养了只猫啊？因为这个猫农这个猫粮放了很多，然后厕所呢它自动会清理。哦，这里还有厕所的啊？哎，对，猫厕所，那是在哪里啊？那。哦，这里还有一个。哎，一直盖我在清理，不要去动它的。因为我看你这边之前是一个床呀，搭的是，现在怎么感觉是搞得像咖啡馆一样了啦？对，工作室嘛。之前是本来是想住人的这边。哎，对，本来是想让我妈来住的。啊，这里是你应该是年纪轻的时候的 CD 吧？那些。我这个人就喜欢收藏，不叫收藏了，就不喜欢扔东西。这层的话是有多少个平方啊？它是产权房，它这个从头到尾呢大概是9个平方，我这上面好多书，上千本书。里面就等于是是卫生间。对，卫生间就这么小，很小。就等于是洗漱都在这里面呢。对，洗漱可以都在这里面。之前好像你这边还是一个厨房对吧？哎，对，因为现在为什么呢？现在在前面的那个有个社区食堂，本身就很便宜。这个房子呢是49年就开始有的，那距今也75年了已经。对，好，那我们一起上去看一下。这里就是当时你卖鞋子的那些存货，还有一些。对，这玩意儿还没卖掉呢。就等于上面也是9个平米，对吧？对，我后面书很多。对，这都是你之前的书是吧？我那个时候很喜欢买书看书，那么因为有的时候嘛，人物传记比较多一点，包括你说的现在就是看看书、喝喝咖啡，在这里面对吧？哎，撸撸猫。对，你看了书之后嘛，然后可以到很多地方去拍视频。我基本上是2天看完一本书，这样子的厚薄。